接你一下哦。老铁们，我又来接足粮了。今天在竹根里面发现了一节佳酿，不知道这节竹根里面是红色的杨梅还是绿色的高粱。用我的糖葫芦杯来给它取出来，你们猜猜里面是杨梅还是高粱呢？我们家的杨梅佳酿甜甜的，高粱佳酿绵柔好入口。看看这里面到底是杨梅还是高粱，你们喜欢喝哪一款呢？如果你们是杨梅的话，记得给我一个红色的小心心；如果是高粱的话，记得给我一个绿色的。看能不能把我这个糖葫芦给接满。打开看一下哦，不要眨眼睛，打开看一下是什么颜色的足粮，揭秘一下哦。哇，红色的杨梅佳酿哎，哇塞，好香啊！刚开的杨梅佳酿还有股淡淡的竹香味。哇，不知道这些足粮能不能把我这个糖葫芦杯给接满？哇塞，老铁们你们看，正好接满嘞，里面还有一点点，不能浪费了。哇，满满的一杯杨梅佳酿，好香啊！刚开的杨梅佳酿还有股淡淡的竹香味，我都快忍不住想偷喝一点点了。老铁们，你们想不想喝呢？我先替你们品尝一口，尝一口我们家的杨梅佳酿到底甜不甜，来一口解解渴哦，品尝一下。